桃主播带来关心，小犬台风带来了强劲的风势，目前呢在南投最新的画面，芦山温泉区塔罗湾溪暴涨，甚至呢连便桥都被溪水完全淹没，无法通行。原本因为卡努台风受创严重的芦山，经过两个月抢修才终于恢复了交通，如今秋台小犬来袭，前一天也紧急疏散了芦山居民，确保安全，另外再往山上走，合欢山山顶风力强劲，前一天甚至出现了12级的强风，当时还有游客上山连站都站不稳。带你听一下他们的说法。就是刚好请好假，就要上山了啊！还是要上山哦？对啊。啊，上海风真的很大哦。风真的很大，还好我们要准备外套。强风狂袭，浓雾加上风雨，合欢山五岭亭出现了明显的强风，最大达到了12级。至于呢，在玉山以及太鲁阁国家公园登山路线，目前也是全数禁止入园，防范台风的灾害。最新消息时间，交还棚内。由莱克多巴胺的美猪已经都被民众给吃下了肚吗？桃园稽查抓包，这业者进口大量美国冷冻猪肉，混杂少数加拿大猪肉后做成火锅肉片，产地却写成了加拿大猪。20万公斤的美猪组合肉流入市面，卖给80到90家下游厂商，进了餐厅、火锅店、卤味摊当食材，去查还找不到存货，恐怕都已经被消费者给吃下肚。另一家业者怕标美猪没人敢买，竟然直接把5万公斤的美猪改标成加拿大或英国猪。5月都已经进口了1500吨的美猪，奇怪，市面上什么都找不到美猪啊，都跑去哪里了？原来哦，不是查不到，而是都改产地了，你当然查不到。你们决策让美猪进口，不用负责道歉吗？中央政府都是放水啊，美猪啊被做成贡丸啦、水饺啦，大家吃下肚了。蔡政府当初保证三管无卡，但让人闻之色变的莱克多巴胺到底有没有超标？政府为何不敢公开查验结果？我们进口猪肉里面高达13%是从美国进口。当时消基会在问你的时候，你不敢答这个数字。进口的这些美国猪里面，3000多公吨是内脏相关，让大家知道它的莱克多巴胺的剂量到底符不符合我们现在至少最新的标准。民众一听到美国来猪可以洗产地，吃进肚子里，骂到没有力，这是欺骗消费者，我觉得这很可恶啊！那结果让我们还误食误买了这个美国的猪肉，这太不应该了。你又讲说我不管它的这个去向，这不负责任嘛？我觉得太对不起消费者了啦。不能讲太难听的话，但是心里会骂很多脏话，非常的不可取。我客人在中央畜产会工作嘛，那其实他说我就看着他们推进去、推出来、改了标签，其实这个事情一直行之有年的，非常的可怕。消基会要求全面清查，但政府不愿公开美猪流向，民众不禁纳闷：你隐瞒台湾人，难道是为了让美国好好去做猪生意？记者谢荣、卢旭国好 S N 小组台北报道。家中3道铁门瞬间被小犬台风丢走，走到外面一看，招牌门框、摩托车满地炸喷，蓝雨经过小犬一夜洗礼，满目疮痍。哇，这个是从哪里飞过来的？水塔，不是废墟的。不止水塔吹落，路杆正根拔起，进到家中一看，玻璃门碎满地，家具倒一片，二楼连天窗都整片砸下来。再走到海面一看，哇，没有看过这么大的浪。滔天骇浪狂袭没完，开元港船绑牢了，依旧不敌小犬，被浇到天翻地覆，高达80%惨翻淹没。小犬强风区通过兰屿，4号晚间一度测到风速每秒95.2公尺，阵风超过17级，相当于最强烈等级的龙卷风，连汽车都能被掀到百米高空。不止吹坏兰屿3支风速计，还打破台湾126年纪录。几十年来最强的一次停电停水，现在都没有水喝。蓝雨不止马路电杆倒整排，还有屋子整个被吹垮，也有国小椰子树应声折断，蓝雨中学教室天花板整片掉下，门飞走，连变电箱都跑到草皮上，学校预计得停课1个礼拜。但惨的不止蓝雨，台东大武乡风强雨骤，路树被吹到弯的弯、倒的倒，连小货车都被风吹到掉进沟渠。南新村活动中心屋顶被吹成纸片，摇摇欲坠；装置艺术被强风揉成一团，周遭成了断垣残壁。小犬发威成了疯犬，让台东民众体会到什么叫家有恶犬。记者潘正贤、黄天耀、钟成良、陈冠宇、洪玉兰，台东报道。
我是李依璇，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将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